感谢为我充电的粉丝，爱你们哟！大家好，这里是煤球1205的直播结束了。在这次直播中放出了非常多的新卡，有万丈木的光远暗之龙、木偶甜点，还有莫忘易小明的步枪，还有首发陷阱会有力，让我们一起看一下吧。第一张光与暗之龙王，最要求龙族光属性8星怪兽加一张龙族暗属性8星怪兽，真卡不用融合召唤，不能特殊召唤。一效果，折真卡在怪兽区存在，真卡的属性也当做暗使用。二效果，怪兽的效果魔法陷阱卡发动时发动，同一连锁上最多一次，真卡的攻击力守备力下降1000，那个发动无效。三效果，这张卡被对方破坏的场合，以自己目的的一只龙族怪兽为对象才能发动，那只怪兽特殊召唤。光与暗之龙的新马甲，可以融合出的话就比熊猫龙好处多了。一效果，光暗双属性。二效果，发动的3次效果同一连锁一次必发，攻守降1000，发动无效。三效果，被破坏的场合，以自己目的一只龙族怪兽取对象发动特招，感觉还是挺不错的啊，相当于3次必发的3色康。融合素材虽然限制很大，但龙族的 power 应该是没问题的，换成3次必发康还是比较值的。虽然因为同一连锁一次，理论上可以2卡减，但是如果再加一个3色康，还是可以保护一下的啊。单卡战场的话比较单薄，还是看一下 combo 如何以及双方如何攻防了。下一张光与升华之龙，一效果，从额外卡组把一只龙族8属性怪兽除外才能发动，真卡从手卡特殊召唤，这个回合自己不是龙族怪兽不能特殊召唤。二效果，自己主要阶段才能发动，自己手卡场上的怪兽作为融合素材，把一只融合怪兽融合召唤。三效果，对方怪兽的攻击宣言时才能发动，真卡的攻击力守备力下降500，那只对方怪兽的攻击力下降1500。一效果从额外飞还是很不错的啊，但是自带龙族自速还是比较难受。二效果带怪效融合，可以融合上面那张新融合怪。三效果的这个下降，虽然下降1500还是挺多的，但自己还下降500，这相当于1000，3600的可以战破，还是有点用的，但不多。一般不用这张卡战场，不过如果融合被战破了，那用这张卡战一下也不是不行。主要还是二效果做一个融合素材。下一张暗与消灭之龙，一效果，从额外卡组把一只龙族8星怪兽除外才能发动，真卡从手卡特殊召唤，这个回合自己不是龙族怪兽不能特殊召唤。二效果，可以从以下效果选择一个发动，自己手卡场上的怪兽作为融合素材，把一只融合怪兽融合召唤，以场上一只攻击表示怪兽为对象才能发动，真卡的攻击力守备力下降500，作为对象的怪兽破坏。和上面同样一效果，二效果从各发动一次变成了2选1，除了融合还可以选攻表对象下降攻守500炸怪兽，可以用来解场，然后用光龙融合，还是融合大哥战场比较合适啊。下张凯骑士龙骑士武装龙，一效果，自己将等级5以上的龙族怪兽特殊召唤的场合才能发动，真卡从手帕特殊召唤。二效果，这张卡特殊召唤的情况下才能发动，这张卡的属性等级变为和自己除外状态的一只龙族怪兽相同。三效果，这张卡被送去目的的情况下，以自己场上一只龙族怪兽为对象才能发动，双方不能对应这个效果的发动，将效果发动，这只怪兽的攻击力上升1000。这张卡是有武装龙字段的，所以武装龙也可以带。然后一效果可以随5星以上龙族怪兽特招，二效果可以变属性等级和额外一只龙族相同，可以跟上面2张特招，然后变不同的属性做融合素材。三效果以自己场上龙族取对象，攻击力上升1000，双方不能连锁，不是必发。不加守备的话加不了康，不过可以给武装龙用，武装龙加1000的话还是挺不错的。下一张龙之影光，助攻。一效果，可以从以下效果选择一个发动，这个卡名的以下效果一回合各能选择1次。手卡一只龙族8星怪兽回到卡组，从卡组把和那只怪兽属性不同的一只龙族8星怪兽加入手卡，以自己场上一只龙族怪兽为对象才能发动，那只怪兽的攻击力上升自身的等级乘200，以自己场上一只龙族怪兽为对象的卡效果发动时才能发动，那个效果无效。又是3合1啊，检索增攻，然后一个取对象无效，经典多合一还是不错的啊，但检索亏1卡，攻击乘200可以让融合变5000，但防守不变，加不了康，最后的取对象意义不大，属于是样样通样样松。最后说2句啊，看到熊猫龙这个还是挺惊喜的，新融合至少2卡减，而且应该不会只有这1张卡战场，还是很不错的，比起光与暗之龙也更好出，龙泉之类的龙族卡组感觉可以试试用一下。光暗下级基本就是用来出融合的跳板了，意义不大，速攻3合1，但每个效果都一般般，主要还是这张融合有点看头啊，看看新 combo 吧。
然后是木偶甜点的新卡，第一张木偶甜点迷你喵马卡龙喵喵，素材要求包含木偶甜点怪兽的效果怪兽2只以上。一效果，这张卡链接召唤的场合才能发动，从卡组把一张木偶甜点卡加入手卡。二效果，以自己目的一只怪兽为对象才能发动，从手卡把一只木偶甜点怪兽特殊召唤，作为对象的怪兽回到卡组。这个效果发动后，直到回合结束时，自己不能把木偶甜点怪兽以外的怪兽的效果发动。甜点新卡，一效果链接召唤可以检索本家卡，二效果将目的一只怪兽回卡组，手卡一只本家特招，发动后到回合结束，非甜点怪兽不能发效。虽然检索本家卡是很好啦，但是作为一个 Link 3的跳板，修女战场是 Link 2哎，这个能不能用得上还是有点怀疑的。我甚至怀疑是不是有点 Link 1太强了，然后把 Link 1改成 Link 3了。下一张木偶甜点女王后冠薄片提拉米苏，素材要求5星木偶甜点怪兽乘3，或者在自己场上的木偶甜点女王后冠提拉米苏上面重叠来超量召唤。一效果，对方回合一次把这张卡一个超量素材去除，以自己目的的木偶甜点卡最多2张为对象才能发动，那些卡回到卡组，让最多有回去数量的对方场上的卡回到卡组。二效果，这张卡被对方破坏送去目的的场合发动，这张卡回到额外卡组。提拉米苏皇后可以在提拉米苏上面上叠，真不错啊！一效果可以对方回合取超量素材，将目的本家2张回卡组，然后让对方场上2张卡回卡组。二效果被破坏的场合发动，对额外就是一张2速的提拉米苏啊！简单易说的上叠，简单粗暴的阻抗，有一种独特的美啊！美丽不必多言。再下一张木偶甜点的餐后甜点，一效果以包含木偶甜点怪兽的场上2只效果怪兽为对象才能发动，那些效果怪兽回到手卡额外卡组，那之后可以从手卡额外卡组把回去怪兽的原本攻击力合计以下攻击力的一只木偶甜点怪兽特殊召唤。二效果，这张卡在墓地存在的状态，自己墓地的木偶甜点卡回到卡组额外卡组的场合才能发动，这张卡变成自己场上一只超量怪兽的超量素材。一效果可以做1回手的阻抗，然后再出一张蛋蛋酥什么的，然后二效果当素材非常灵活啊，我感觉是值得一戴的。木偶甜点新卡也讲完了不过还没完，1205的 CM 上面还爆料出了4张新卡，让我们来看一下他们都是谁。第一张易响鸣的补强，易响鸣的神奏祝福冥想，素材要求包含易响鸣的怪兽2只。一效果，只要自己场上有响鸣指示物6个以上存在，场上这张卡不受易响鸣卡以外的卡的效果影响。二效果，这张卡在同一次的战斗阶段中，可以在通常攻击以外加上最多有自己场上的4星易响鸣怪兽的攻击次数。三效果，1回合1次，对方把怪兽特殊召唤之际才能发动，那次特殊召唤无效，这些怪兽破坏，那之后自己场上3个响鸣指示物去除。一效果指示物6个以上给全抗啊！我去 ，Link 2攻守3000有全抗，太牛了！二效果，战斗阶段在通常攻击外加自己场上4星易响鸣怪兽的次数，不限制种类啊，所以最多6次。三效果，1回合1次特招康，之后去3个响鸣指示物，看来这就是易响鸣的新终端了啊！看上去还挺香的啊。不过问题在于响鸣指示物叠的够不够一效果的全抗和3效果的消耗速度，以及3000攻击力不算太高啊，容易被解。但没事啊，以易响鸣现在的强度肯定是补强到了的。下张莫忘的补强，冥海王莫忘冥帝王龙，素材要求莫忘怪兽乘3，一二效果不能在同一连锁上发动。一效果，这张卡融合召唤的场合才能发动，从卡组额外卡组把2张莫忘卡送去墓地。二效果，自己对方回合以自己场上莫忘怪兽和对方场上的卡各自相同数量为对象才能发动，这些卡破坏。三效果，把墓地这张卡除外才能发动，从卡组把一张冥海斧莫忘冥斧加入手卡。一效果的精堆非常香啊！二效果，双方回合自己场上莫忘怪兽和对方场上卡同数量取对象破坏，可以当妨碍用。三效果，墓地除外检索场地，非常棒的一张卡，有效的提高了魔王的上限。下一张圣王的粉碎，这个卡名的卡1回合只能发动1张，对方场上有卡存在的场合，这张卡的发动从手卡也能用。一效果，包含从卡组把卡加入手卡的效果的魔法、陷阱、怪兽的效果发动时才能发动，那个效果无效。自己墓地有陷阱卡存在的场合，再把那张无效的卡破坏，这张卡从手卡发动的场合，发动后这次决斗中自己不能把暗、水、炎属性怪兽的效果发动，首发陷阱回流力啊！对方场上有卡就能首发，从卡组检索的效果无效，墓地有陷阱还能加个破坏。
不过手卡发动后不能发动暗、水、炎属性怪兽效果，不能说不泛用，但是确实是限制了很多卡组。最后一张3位一体，一效果，对方结束阶段，对方手卡场上的卡的数量比起自己手卡场上卡的数量多的场合才能发动。从自己墓地把3只通常怪兽特殊召唤。二效果，把墓地这张卡除外，以原本卡名不同的自己场上的3张怪兽卡为对象才能发动。从手卡卡组把有那3张的原本卡名全部记住的一张魔法限定卡在自己场上开放。那这个意图很明显了呀，扰乱黄蓝黑嘛，然后检索3角飓风自己回合开。别人要用的话，那肯定就是杂技了。那卡图都画他们3个就用呗。好了，以上就是1205直播的所有新卡了，累死我了。我这个嗓子实在不行了，我也马上就睡觉了。然后大家晚安。你们的关注和转发就是我更新的动力，他们越多，更新越快哦。